闭眼何在？大家好，我是 Michael。今天节目当中呢，要给大家采访一位在密码学界，在这个加密数字资产界真正的泰斗级的专家。我相信大家在很多媒体平台上呢，都拜读过他的文章，他的很多观点、很多意见，对于加密数字资产都有着举足轻重的影响力。他就是自由共识的发起人、密码经济的倡导者刘昌用老师。欢迎刘老师来到闭眼何在做客。大家好，我是刘昌用。我是主张区块链的核心，它的本质呢，应该是密码经济。密码经济呢，应该是未来二三十年全球经济的一个发动机。很高兴到这里来跟大家聊一聊这方面的问题。好，再次欢迎昌用老师啊！其实不管是我还是我们的观众啊，都有很多问题想要请教昌用老师，包括这个宏观经济层面啊、密码学的发展趋势啊、比特币啊、以太坊近期的一些热点话题，包括在节目的最后呢，我也想请昌用老师勉为其难的来预测一下这一轮牛市您是怎么看的啊？价格怎么走势？时间节点会是什么样子的哈？那当然，我们开始今天的第一个问题，就是现在为止呢，各个国家的这个央行都开始了它的货币量化宽松。那么很多经济学家都认为目前为止全球经济下行的压力是非常的大，那么您对整个宏观经济是一个什么样的判断呢？您是一个乐观的态度还是一个悲观的态度呢？当时我认为发生全球性的百年一遇的大危机的原因呢有那么几个。首先的一个原因是法币制度，在二战之后将近看八九十年了，那么这个法币制度被用来刺激经济，作为一个持续的手段，配合凯恩斯主义政策，带来了经济的繁荣，但是实际上也积累了越来越多的矛盾，可以说积攒的这些矛盾在最近这几年会逐渐的爆发。还有一个原因呢，是最近的三四十年新兴经济国家发展速度非常快，但是呢到了最近这几年，实际上无论是中国也好还是南美一些国家也好，那么这些国家呢它的经济的增速开始放缓。那么还有一个重要的原因是互联网经济在过去二十年高速增长，那么到了最近这几年，我们看到互联网经济的创新能力在不断的下降，国内互联网也好，国际互联网也好，都出现了严重的垄断，而垄断又进一步的导致了垄断巨头之间的这个对立和斗争，也进一步加剧了世界经济的逆全球化。那么这两年我们也越来越清楚地看到了这个趋势。那么这几个原因叠加在一起导致了经济危机。在互联网经济出现问题之后，实际上在政策方面是有倒退的，就是把原来这种开放的互联网为了解决现在的问题，那么逐渐变成了封闭的割裂的互联网，这个方向是错误的。真正的解决的办法呢，在于发现新的经济增长点，尤其是在互联网经济开始出现衰退的情况下，要发现互联网经济所面临的根本问题，从解决它的问题的角度去进一步的开放全球经济，提高全球经济运行的效率，这是一个长期的解决的方案。央行进一步放水刺激经济，那么这种情况下它并不能真正的改善宏观经济，但是经济危机加上这个央行放水，这个经济环境实际上对我们现在所说的区块链也好或者密码经济也好它是有利的。所以你刚才提的这个问题，我认为宏观经济环境呢在危机的前提下现在我觉得复苏并没有那么迅速，它会有个几年的波动，所以总体来讲宏观经济将会进一步的持续的宽松。是的，这一轮经济下行确实是大家都能够感受到的。那么刘老师，您预测一下这一轮经济的下行它会持续多长时间呢？什么时候我们能见到一点点曙光呢？就这一轮经济压力我们在这个低谷期还会要徘徊多久？这个我担心如果是百年的危机的话，它可能会时间比较久，我估计可能应该有五年左右的时间吧，五年到十年。它要看它走出危机，实际上它很大程度上取决于它的我刚刚讲到的新的经济结构性的问题的调整成功，新的经济增长的方向确立，那么这个才能真正的推动，是对的，真正的复苏。那么中间由于这个大家的情绪的波动以及政策的这个变化也会带来起起伏伏，肯定是有的，但是真正要走出危机需要解决根本的问题。
是的，常勇老师提到说，近五年时间哈，这个量化宽松的政策应该是不会变的哈。那面对各个国家央行的这种大放水，包括美元的这个1.9万亿的这种增发的这种计划啊、您觉得这一轮这个币价的上涨或者这一轮牛市是不是跟这个央行的大放水有直接的关系呢？我不这么看，这轮数字货币能够兴起，其实最主要的原因是整个社会经济正在从传统的工业经济、农业经济这种物质经济形态向信息经济转变。那么这个信息经济发展的过程中，由于它的核心的经济产品是信息产品，它比传统的工业品和农业品来讲这种信息产品的流转速度运行效率都是极高的。所以我们看到从计算机出现到互联网出现，每一次信息技术的革命都带来了这个高速的经济增长。我们现在所看到的数字资产，其实我所说的密码资产的这个兴起，实际上是这个浪潮的一部分。一方面来讲，货币超发验证了密码资产、密码货币抗通胀的这个去中心化的优势。另外一方面，货币超发呢又带来大量的这个法币资产，它能够用来投资密码货币。就是说，密码货币跟传统金融的这种关系不是那么清晰了早期它里面既有一个反向的关系，又有一个正向的关系，尤其是这一轮牛市，我觉得不可靠也就是说，这次牛市首先它的根基呢应该是本身密码经济它的进步是推动了它会持续的有个向上的增长，这是一个根本性的原因。第二个原因呢是周期，就是密码资产经过了2017年的牛市，2018-19年经历了这个严酷的一个寒冬大熊市。那么经历过2年熊市之后呢，实际上已经进入到了一个2020年开始复苏了。那么2021年应该是一个大的牛市，这个牛市呢，并不是跟法币的这个政策直接相关的。当然，法币的政策呢会对它产生影响，但是即使没有这些政策的变化，密码资产的大家对它的认知以及它自身的发展都会有一个在这个早期有一个很明显的牛熊周期这是因为它的优势呢是没有充分体现出来，很大程度上是取决于大家的预期大家的预估所以它会很大程度上受到社会心理的这种影响。这种社会心理的影响它是有周期性、有波动性的非常的明显，这是在密码经济、密码资产发展的早期要持续存在的现象。那么目前来看大概是3-4年一轮货币政策在短期内在局部会有利好会有利空会有影响，但是不改变它的一个大的节奏。是的，昌勇老师，其实我们观察到一个现象哈，虽然说这一轮的这个牛市啊，以比特币为首的加密数字资产有了这么高比例的一个上涨，很多主流媒体都在报道这样一个现象，可是我们也看到说以像巴菲特呀、郎咸平啊为首的一些投资界的领军人物、经济学家，包括最近最热点讨论的一个就是叶檀在他的这个媒体上面公开说比特币是郁金香之后最大的一个泡沫。那面对这些学界也好、经济学界也好、投行的这些专家对比特币或者加密资产的不认同，这样一些观点，您是持一个什么样的态度呢？这样的现象我很早就注意到了。这里边的原因是什么呢？比特币它背后所产生的、所正在发生的这场巨大的这个变革，是足以使整个世界经济改变它的运行模式，从而进一步的使我们的经济学理论的根基发生重大的变化。改变的这个程度已经超出了我们主流经济主流经济学以及主流经济学家所习惯的那种方式，并不是经济学家们可以通过收集1-2个月的这个文献做一个文献综述就能解决的问题。我在这个领域从2013年到现在非常深刻的一个感受就是，
就是大家常说的啊，币圈一日，人间一年啊，就是如果你有一个月的时间没有跟上这个形势的发展，你的认知就完全啊难以理解很多重要的现象。最著名的就是郎咸平的那个啊，给我100个比特币我也不会要啊。还有呢，最近传的比较多的是叶檀的那个视频，说是的，我记得说啊，说是比特币是最大的这个泡沫啊，是郁金香之后的最大的泡沫。这些呢都是缺乏对这个领域的深度的参与、深度的研究、深度的思考的郎咸平啊，这个你刚才说的这个巴菲特呀，他们这些人，他们的时间价值非常的宝贵啊，他们已经没有太多的没有太多的时间去像一个小学生一样进入到那么全新的一个领域去了。嗯，是的，是的。昌永老师，其实我们在去年年底的时候，我们在北京啊，在这个国贸地区采访了很多这个精灵，在三里屯地区采访了很多潮流的这种人士，也采访了一些广场舞的大爷大妈们。大概有99%的人都没有听说过比特币、以太坊这样的一些加密数字资产哈、啊，能够对他们说的概念大概搭边的不到1%。啊，所以面对这种大众来讲哈，我特别想请教这个昌永老师，您作为专家，如果有一个小白或者是一个完全对这个领域陌生的人来讲，来请教您什么是比特币啊，它是不是投机啊，它是泡沫，它是不是一种就是骗局，您会怎么样去和这种啊完全不懂的小白们去解释这样一个非常难以理解的概念呢？什么是比特币啊，怎么理解它？比特币是互联网之后一种全新的经济组织模式的第一个案例，它是用来做货币的，其实它也可以做别的东西，但是呢，这个第一个案例呢，就是用比特币的形式展现出来的，它不一定说比特币不一定说以后一直是往上涨或者一直成功，它是互联网之后全球经济的又一个新的经济增长新的经济组织模式，它会带来20-30年的高速经济增长。像我本人来讲，是把它作为一个很重要的投资的方向，不仅仅是货币的投资，还有人生的投资整个人生规划因为看到了一个未来20年能够成为世界主要的经济增长点，能够改变世界的这么一个新的领域方向我愿意把我的资金也好，我的精力也好，我的智慧也好全部投入进去对我来讲是个长期的投资。如果没有这个认知的话当然了，短期来看也是一个很好的投机的标的因为这个创新的领域它能够实现巨大的价值，但是目前还远远没有实现，所以它中间有一个巨大的价值认知的一个弹性区域，这个区域是很容易形成泡沫的。那么泡沫，有泡沫就会有投资的机遇，所以很多人呢是希望在里面在做投机做赚些快钱。我建议是把它作为投资的机会去了解它逐渐的在了解的基础上去一步步的参与。对大部分公众来讲如果你认为它是一个投机的活动，你不要想着进来赚一把就走，这是很难很难的。对于大众，可能只有等到它的价值被充分体现，可能要等到5年到10年之后就像互联网到了最近10年人们普遍认知到了互联网的优势，才开始出现互联网加各个行业都开始投入到互联网中来，那个时候可能才是大众进来的时候。目前来看，它的波动性太大了，它的投机性远远超过了股市是大众不能承受的。所以您觉得这个以太坊2.0它会如期按它的时间表来推进吗？以太坊的2.0充满了不确定性，是有可能出现分叉的。BCH 它的主要的价值在哪里呢？BCH 的价值呢，在于它是在早期这个去中心化的密码经济发展过程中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探索。这轮牛市会不会推向更高的地方，或者时间会更长呢？他们作为这一轮牛市的早期的参与者，会带来主流资金来支撑整个这轮牛市的。可是今天还是要面对大家的这种需求，还是要为难一下这个昌永老师，您是怎么看待这一轮牛市的？包括它价格，包括的时间点，您怎么看？确实这个说起来风险是很大的，而且也会影响自己的情绪因为